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王。之前呢也没有给大家分享过一些查看图片的一些工具哈。这一期呢给大家介绍一个轻量级无广告的查看图片的工具。这款工具呢叫 Honeywell，咱用这个工具打开一下这个图片哈。这个工具安装完之后，然后就是这样的，你可以把图片拉进来，对吧？可以打开，也可以双击。双击的时候，你默认这个用这个工具打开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工具呢，首先对左上角这个地方，你点一下可以显示这个图片的一些信息哈。名称、大小啊，还有修改日期，还有这个什么长宽什么的哈。然后它这边的话还支持这个大小哈，适合的窗口，适合宽度哈。还可以拉伸大小图，你看哈。这个可以调成原始大小，然后这儿也可以进行幻灯片播放哈。如果说你一个文件夹里边有好多这个图片的话，可以支持幻灯片播放，也可以去调这个时间啊。然后你也可以给这个图片添加一些书签儿，然后还可以去编辑哈，编辑这个图片哈，去修改它的尺寸什么的，可以去重新保存。呃，反正我感觉这个软件哈是很轻量级的，很小的哈，占用空间、占用电脑资源也都不大。然后打开速度也挺快的，然后支持的格式特别多。然后咱去它官网咱看一下哈，它支持什么格式？咱把浏览器打开，在里边输入上 Honeywell，然后第一个就是它的官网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哈，它有一个就是说它翻译过来就是一个蜂蜜浏览器哈，它是一款快速查看图片的一个工具。然后点这儿的话，可以直接去下载哈，下载它的这个安装包。它这儿也介绍了哈，主要功能是轻量而快速哈。显示信息，然后对图像格式批量转换和调整大小，显示 GIF 和 YP 动图，无需解压，既可以直接查看压缩包中的图像，你可以直接去在压缩包里边点开这个图片哈，然后支持的格式，你看这么老多，就基本上图片的格式它都支持，然后还有 RAW 图像格式。这种的，还有动画图像格式啊，呃，反正就是它支持的格式也挺多的，然后占用资源也少，比较轻量级，所以推荐这个软件哈。然后再一个说一点的是哈，它有一个这个 BandZip，我没给大家介绍过这个 BandZip 哈，它就是一个压缩工具，对吧？我之前给大家介绍的是7zip，对吧？它这个压缩工具以前也是都比较推荐用这个压缩工具的。后来呢，我没有推荐的原因是因为它新版本添加了一些广告，你装完之后它会有广告哈，所以就不推荐这个压缩工具了。我只推荐这个图片查看器，它俩是一个公司的哈。所以呢，如果说你经常使用，就是经常需要查看图片，或者是你有这方面需求的，然后可以去装一个这个软件试一下哈，非常轻量级。如果说哈，你几乎不用查看图片的这种工具，那就没必要下载哈。你用这个 Windows 自带的也可以。但是你如果常用，一些就是需要打开图片啊，然后对图片进行少量的编辑啊这种的，建议你还是安装一个哈，因为 Windows 自带的那种自带的这个图片查看工具不是那么好用哈。你如果说偶尔用一下可以，但是你长时间去用的话，它那个 Windows 自带的有可能会卡顿，而且它支持的格式也没有那么多。
好，这期就讲到这里。然后喜欢老王的，给老王点点赞，点点关注。后期有更好的软件还会继续分享给大家。这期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